大家好，我是小蔬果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各位街坊经常北上去深圳莲塘、福田、沙头角口岸采购的香港朋友们，我们聊一件最近朋友圈、社交平台炒得沸沸扬扬的热门话题。大家有没有过关之后看见口岸商城、街边店铺摆得满满当当的五谷烧猪，一盒标价200，最便宜甚至卖到100块一斤，外皮金黄酥脆，香味老远就能闻到，价格划算，卖相吸引人，不少人忍不住排队抢购。但是最近大量网友买回来实测，纷纷踩雷，放进水里一煮，整块肉疯狂发胀，咬开肉质松散发虚，完全没有新鲜猪肉自带的肉香。很多人第一时间就慌了，忍不住怀疑，这难道是合成假肉？用碎猪肉搭配美制剂，食用胶压制粘合出来的科技肉，专门忽悠北上消费。不熟悉内情的香港街坊，还有不少内行网友说，这种就是行业里所说的口岸光猪，水很深，部分产品风险甚至比普通合成肉还要更高。小蔬果专门请教一位在香港九龙做烧味30多年，退休之后到内地建厂的老师傅张师傅，结合屠宰、原料加工、烧制、盈利整套行业逻辑，一层层拆解背后内幕。不光告诉大家这种平价五谷烧肉到底是什么原料，还要讲出90%消费者都会忽略的致命隐患。打算入手的朋友们认真听完，不要省下几十块吃出身体问题才后悔。跟大家讲讲现在真实的市场现状。莲塘口岸早就成了烧肉热门选购点，每到周末过关北上的香港市民，10个人里面就有7、8个人会拎着几盒烧肉带回香港。很多店铺单日能卖出10几头烧猪，一天5万元人民币营业额都是常态，90%客源都是香港过来的客人。香港街头传统烧腩普遍200到230港币一斤，更是连骨带肉称受众卖的。反观内地口岸这些无骨精肉烧猪，最低能到18、22元人民币一斤，巨大的差价让人很难不心动，抢购热潮也就慢慢形成。很多人第一反应心存疑虑，新鲜猪肉批发价本身就要10几块一斤，加上炭火、人工、店铺租金，怎么可能这个价位？难不成全是合成碎肉，冷库存放好几年的僵尸肉，或者混入鸡鸭碎肉粘合加工，依靠香精调出烧肉香气？专门收割不懂行情的游客们，一开始我也是这么想的，直到和资深烧味师傅交流之后明白，市面上大部分口岸光猪并不是纯粹粘合假肉，是它的盈利套路，比简单合成肉算计更深，是一套把一头之价值压制到极致的商业模式。这也是光猪这个名字的由来。简单解释，就是把整头猪处理之后抽走内部所有油脂瘦肉，只剩下猪皮搭配薄薄一层脂肪外壳。行业标准叫法是深度起骨抽肉工艺的五谷烧猪，大部分原料采用冷冻冻猪，很少使用每日现宰的新鲜生猪。听完制作流程，大家就能知道低价的根源。第一步，屠宰场收购冷冻整猪，大多选用养殖周期短、肉质偏柴的速生白猪，原料成本天然比香港更低。第二步就是关键的人工抽肉工序，师傅用专用刀具从猪脊柱位置下刀，完整剥离整块肉，分割取出。这些单独抽出来的瘦肉、排骨、猪脚，分开单独售卖，利润比做成烧猪高出1倍以上。第三步，抽走瘦肉之后，一头猪就只剩下一层猪皮，附带厚厚的皮下油脂，零星一点点瘦肉粘连在皮上，整体如同空皮囊，业内就称之为光猪。
之后，工人用钢架把猪壳撑开拉平，调整薄厚均匀，上脆皮水风干，送入烤炉高温烤制。烤好之后，外皮金黄酥脆，外观和正常烧肉一模一样，切开才能看见肉虫极薄，一口下去全是油脂，瘦肉少得可怜。很多人买到的只是猪皮和油脂组成的外壳，油脂的瘦肉早就被商家拆分二次售卖。那市面上到底有没有掺入合成肉版本？老师傅坦言，正规烧味门店不会违规添加胶水粘合，但是口岸很多没有正规牌照，只做一次性生意的流动小摊，做法没有底线。他们会收集屠宰场废弃边角碎肉，包括淋巴组织碎料，搭配 TG 酶、卡拉胶、大豆分离蛋白这类粘合剂，填充进光猪空壳之中，烤熟之后伪装成烧肉，这一类才是真正的合成填充烧肉。不少人以为避开胶水合成肉就万事大吉，老师傅郑重提醒，纯手工抽肉的正版光猪隐藏的健康风险反而更容易被忽视。第一个隐患，皮下脂肪高度富集，外加过量防腐腌制，光猪主体剩下肥肉和猪皮，脂肪严重超标。商家为了大量备货，会加入大量的食盐、亚硝酸盐，咸度很容易超标。亚硝酸盐长期累积不利于身体，高血压、肠胃偏弱的老年人食用容易头晕、腹泻。网友测试水煮发胀，并不是网传全是食用胶，是冷冻油脂经过重盐腌制，遇水大量吸水膨胀，同时油脂、杂质非常多。第二个隐患，我们大多是长期冷冻库存生猪。香港传统烧味讲究当日鲜猪、当日烧制，口岸大批量供货的光料原猪普遍冷冻储存3到6个月，不少还经历反复解冻、冷冻，肉质纤维彻底坏死，不仅丢失猪肉本身风味营养，还容易滋生潜伏细菌。第三个隐患，依靠大量香精掩盖冻肉异味。猪肉原料本身鲜味不足，带有冷冻肉类自带的腥气，商家会大量添加猪肉香精、脆皮增香剂掩盖异味，闻起来香气浓烈刺鼻，吃完口干舌燥，这就是添加剂过量最直观的信号。在这，我不会一味全盘否定，也不盲目吹捧，客观跟大家理清光猪烧肉到底值不值得入手。商家的算盘清晰，把溢价最高的瘦肉排骨拆分单独售卖，利润最大化，剩下低价的包装成无骨超值烧肉，低价引流。所以最终结论很清晰，口岸这种平价无骨烧肉不完全是骗人的假肉，是商家最大化收益的营销手段。最后给经常北上消费的香港街坊几句实在话，这次莲塘口岸烧肉热议事件给大家提个醒，低价不一定是假货，但是低价的背后必然有对应的成本取舍，大家不用恐慌全部合成肉，也不要盲目抢购。如果你本身偏爱酥脆猪肉，喜欢油润口感，不追求厚实瘦肉，单纯尝个味道，不在意高脂肪这类光猪烧肉可以选择，性价比确实不错。如果你想吃传统正宗的烧肉，那口岸这款就并不适合你。消费最怕的不是高价，而是信息差带来的欺骗。今天把这个行业内幕拆解出来，就是希望各位街坊看清货品本质，理性消费，让更多人看懂这股口岸抢购热潮背后的商业门道，不要再稀里糊涂消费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内容可以帮助到大家，我们下期再见。